好，等人的时候，那我先讲结语，节省时间。大家来的时候叫我一下。还是再次感谢所有前来观看的同学们以及家长们、朋友们。那这是 TTK 的第5届舞展，办到现在啊，一样每一次还是很感动。那这一次也是我第2次挑战，就是主持自己的活动，还要跳舞，然后要筹备，然后也要主持。对，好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今天整个活动。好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大合舞开始了。欢迎来宾。热衷海夜社。